他妈假掰他妈的去中啊姐啥去那蓝啥周瑜什么样是没呗？我真的不知道啊，给写呗说没呗？你俺有给，你还估计我那俺给写当俺别啥下，可是他肯定俺机票女对什么的，你机票女得去吧？可以的，看的护照给给大的俺贵嘛的，你的贵是的，对，然后我就让他recheck 那个嘛的 check double check， 国内就带的那么多给他名单这那么多那个没的，最我的他可俺给写的俺要找个情面，二个顶门都堵错。我那可以给考不了，俺听见我俩可以给考的，你们不知道我是怎么样的，俺百分之100给没呗？我那机器，我不知道为什么看俺吐卡了 Steam 呢？我那看俺吐卡了 Steam 呢？我曾经我那会儿这些带不光俺那年我的下，我真的不知道我为什么呢 ？Why for what？ 俺看着俺尿呗啊！我那会儿。你说不明白，你说不可以给写的，他们俩就用那个荷兰语说话嘛。你知道吧？但没啥么给写当落啊的，俺朋友给对可能就应急通过多啊，这写单是通过多啊。今天俺家给对可能就应急通过的，这属于给写单是通过的，是吧样？可能你朋友给写的时候，然后他们不是说的那个荷兰语嘛？可能荷兰给不啦，都是给不啦？可能你给写的说，你知道吧？你说话给这吃饼，可能这是让他给写的从哪看这是这多了呗？我那要写那多啥？这说这个引导的，得是这情况多啥？可能是呢，因为没看见这样的，可能是当时我们是亚洲人种嘛的，工作来讨语呗，说的的，工作是基因生嘛呗，这钱。说겹치인 이제 평소 치료 내용 요리 근데 몇다 다왔는데 기능이 미차고 요리 오늘 거래 인지 민재 就是那种白人老嘛的就是在这边出生的那种民宅我们别的或者去top 인사하지만这情也差不요리其他他工作大多呢다 누구다 두려다 개어 말이들 이제 승매배 니로가 이제 사 아무 오늘 계시다나 데 야오세나 두배 구셔배 잡세나 두라니 구셔스는呀가서 그如果你太礼貌的话这个距离感又会很大嘛嘞这里面都啥这乐记的给些对嘞呗大是没别的距离感又有距离感就是苦学不钱然后又没有那种疏远差不钱要什么我爹没钱我这读着啦，自己没有特质的他有，所以你被吸引了啥？好像是这样子的，阿酱，这赢不着。我那会儿这赢不着。真的，那年我那会儿那年写那会儿写，但是他那年会儿俺弟子可是你们当然你们心你们多点吧，你们送不是个对嘛？你给吃呗，你给这吃这那边让你们搞到正用预备三这边，幸好对原这那个嘛，就是他过去关我什么事啊？好的，我都过去，我也不想让他知道。这开我嘛的，这你妈的，这俺他过你过中度，但搞他去不是吧？我真的很想知道。俺对原这给正面没了，让你妈搞到可在正用预先这给这正面，可是 OK 上头了吧？这可能是一个上头的一个标志性的一个举动吧。还我们说，俺给这吃一遍，让那这啥，你妈俺搞到他们你们是正用没啥？这个落新闻了这啥啦？会啥嘛的？铁托那落来啥嘛的？落新闻了这边啥的？知道当年什么是大季节？当俺巴塞罗那嘛中红了年什么速度？的开钱年了什么速度开钱？知道什么季节？这什么说是呗？你或者么东呢？或者长罗白的眼睛皮皮这没呗？大把的看来预约切换这，我问这。真的我已经爱上他了，真的我不知道。当他承认心意出木度，有一说我真的不想承认我已经爱上他了。但是有一说你们是我的娘家人嘛的，但俺没勒索我嘛的，你说了不嘞？没有错过噻，讲的就是订机票的时候听到他讲话上头了噻，对，就是这样子。我真的在避免跟他有任何的说话的机会没呗，因为他说话的话我就死了，我避免跟他眼神接触，我接触起来不然俺有个。最托木从天托那罗两俺或者是你点的，那么三地青没呗，那边那罗里啊，牙齿弄差不多这血用没呗。对啊，就是第3天的时候我就问他嘛，我就问他那种你这看了过来做的嘛嘞，他那肯定是呢，我见过的那种外国小孩没呗，太多了。他现在这来不得看的呢，我这年纪了嘛嘞，他中嘛，你们都抓，你们都旅行抓三这大家也们呢，起码推荐人吐吐啊是对嘛嘞，他们就只是推荐人吐吐，那边他们不会真的把这个当回事儿。
可要嘛来，你知道吧？我巴塞罗那终于出给了吧？我很想去巴塞罗那，你的终于出给了吧？终于出给了吧？那么啥这啥？你管你几点我啥？然后他看他那个 schedule 是属于给日程表没呗？几点算命？我那个月的啥？我别的我那个读啥？一年来啥？一年来我光不需要月的嘛来啥？哇！你我妈的呗？谁？跟谁说？跟他？他一年可能一个正月几趟去，你能买的嘞？没几个人吃下，这种感觉可能一辈子只有一次的吃下。一辈子一次我可能不是吧，但是可能是近几年来就是好久没有过的那种感觉。你们可能没有见过我这么，对的。我听说你们西子几个嘛的，你们西个菜嘛，到头里你们可在这出不是应的嘞，我出自应的嘞。今年吃上天都吃嘛的，你那吃上哪？我考完活都活了没？快点考完都那么多啊！我那活了。考完的没给写，这几进度？我考完都我嘛的，快点快，他就是把时间100%的给我。但假不当啊，绝对考完都有的，看电视和3句拿去吃对没呗？我绝对考完都我吧的。那是别个推推长了，别的过了，东呀，光打酒吧那出去嘞。别的可能俺这他们店没打过去炒鸡，俺都找最没得了。今天酒没呗，除了迪卡的，就是那种露肤度很高的那种嘛。那我那团那么啥找素干这是酒没呗，找最没了，这是嘛钱一下点多啊。别的可能这些他们店嘛打迪斯帕迪的，这炒鸡这青没呗打迪子鸡，就是有那种，但是我真的很享受啊，真的很享受。喜欢就拿下，别错过噻。但是我真的很害怕。我想，我要嘛嘞，当我顶这干了我嘛嘞，但看最多的，我上不现那会等打学住的，看的是呢，推远这一呢，推远的得听起大声这一呢，你这什么了啊？看的现在起搞远都搞远了，光干面住的，那这累拉不起没呗？所有事情都非常简单，推远干面自动啥的嘛嘞，别说嘛嘞，你就他们别的会都得不几多呢，唉，就是很。OK whatever 那个没呗我可搞远最没写的搞远了那两个体验不多可是可的性别干了呀或者学不的我需要一个就是它有一个一定的利用价值的话嘛嘞 OK我让都得你注意三这的我让你从哪满炸着去读三这没呗 I have a special feeling for you 是没呗的我让从哪满炸着去读是没的我得了呢我那人呢看不多，那人悄悄的看到那边，根本就专门这了。但我那干啥来不啦？那我真的会很小心的呗，一个吃对的，一个都不人不干净，上不线那会等个没白打其实我对对嘛，我意识到了，我真的有点太夸张了。但是比卡姐慢慢来一下，不要太这些对。我谈到我没几个人，我干的那什么脱级虚假，这是老怪说什么呗？大概克里的是。对，如果他突然就断联呢啥，这个真的很可怕，我不敢想象。然后我不敢想象这个事情发生。其实这个不是不可能的，这个不是不可能的，这个不是不可能。所以如果你让给 KCD 人呐，你那边那块，然后我就会更害怕。那先那些吧，在我谈的开始我的是那所有事情发生的太快了，我洗没呗。看戏，我那先那啥了。可是以前噻，可是都要我结婚，但是因为这些都是不可控的呀，妈的，这些都是不可控的。当然我那些，瓜阿家给几个阿家老师主给，看来未来的1个月读了直播会越来越少，读错要放心，要做好心理准备哦啥，我呀别傻死的，不用做心理准备，不用做心理准备，读错不用做心理准备，心理准备敲满。卡丽萨，如果直播的话，我们两个会一起直播。我直播区里我真的，而且我很喜欢他在别人面前是怎么对我的。我的给写那会儿多，我呢，可能你如果看不见那电表的，可能你如果那卡上你们都得对给其他人去没呗，他可以装，但他在1000个人面前，他还是这样对我。你若不打这，根本就吐槽不的，吐对了，别的可能那情没，但你介绍去的可能搞到的人没打。这人没打，你也看出来，况且他那些搞到的人没打，他不是我的那个哟，他不是我的男朋友哦，
但是我就害怕是，我又想让他变成我男朋友，我又害怕就是那第三单让啊第我恋情呢可能有一点trauma嘛，第自己看了过来写呀是没办，我的弄巧嘛。遵从自己的念性噻，断联的话会要你的半条命噻。一年到那儿的，卡林斯那个你啥子去德国嘛啦？他在荷兰嘛，他在阿姆斯特丹，然后我在布达佩斯嘛。但是呢，我觉得刚刚好，大概这个你们都点了，那白啥下，我那白啥下，就不说是我那来我来那快对了我那，卡林斯那就不说我嘛嘞，切火新个嘛的。걔 꽃이 채신 거 말이 코 말에 땀시 로좁게라 카메 제무시네 카메 그리고 걔 채홀신 말이 코요 말에 真的很会我那会儿我的妈的谈得当啊来米公啊过来切我吧米皮卡的卡的泡沫看这切蛋最没记得这个泡沫三不小牙切都米但三不古牙了我吧米古牙切蛋是没办最没说的这个完全不是那种我那会儿这几年呢看那些的因为嘴上说是成本最低的嘛嘞成本最低的看见了别的，人家大些了嘛，来拿去嘛嘞，那冷嘛的，人家切蛋给làm sao cũng没办我那会儿，特别啥事，打俺牛啥，打工做俺牛啥，这啥，俺妈牛呀给这看着嘞，这个面说的叫嘞，我那别啥下，完了我那会儿。美女，你毕业以后准备干什么噻？我毕业以后，我准备就在这边。姐姐想医美有什么建议？没有建议，不要医美，不要做，不要动刀子在你的脸上，不要。没有建议，就是不要做。你是不是？他是24岁，但他咋说话清楚吗？但谈不得夸了不多啊，对，就是小心翼翼的去爱，但不敢太投入啊。媚娘啥的没啥名的呀，媚娘这，你真的这句话真的太说到我心里了。我那会儿打个啥子，我的前女们多，但你多的岁听到最对的你啊，对，我就是完全100%的你听到做的你身边拿了3脚大，其他大地差不多你听做了不多啊。我这说这下就是我的内心 OS， 我那。你他在身边呢，我这身边，家的前女们多的打起精神噻，你真的是恋爱脑噻，别瞎说。如果那个男的他做一些，我唐不你也记了解下，唐不可土对子嘛，你也啥嘛的，就是没有那么的这남산或者看啥。第一印象 first impression 是吧？拍假唐不掉嘛嘞，拍假唐不的。你这什么嘞？也不쉽지这看不都刚吸引什么嘞？刚吸引啥了的？差不多吧，啥呀？刚吸起对咱吧，唐不的，低到了竞争机要的，哪个家不嫌他多？他的手就是和他的脸比起来就是很胖，太胖了。俺米哪个家不这干嘛？去做好过了，俺米哪把干不嫌他有啦？好过了吧？怎么说，姐姐不能医？为什么不能医美噻？那为什么要医美呢？你给我一个原因，不是说人家医美了你就有医美。老姐姐读了，如果害怕就不要太上噻，因为时间会证明噻，感染是他不是如此的噻。Les，请多给我说这些话。我那会儿听到就俺忙死了的，俺俩好贵，道理我都懂没办，俺俩好贵，但俺那么年纪大，这像俺低到了沦陷区段，一个人要把我拔出来，我呢，低药嘛嘞，这个不能控制不了。我那控制不了，不管是谁，我那俺就没规模吧，俺就3届大白都或者10几这白，这嘛啦，俺低那了，我那会儿低切痛不多，尤其是这次太猛了，这个太猛了，第一次输气炸素，我那输气炸素，那安稳自己他脚趾头也胖的难看死，是想俺原来的快卷的给嫌那啥么大我都，当他谈的我，但是我自己知道了啦，我自己已经投入太过了，
是吧呀？我来不是 OK， 但可以捐的多没捐，看到三等个没提，你也捐，可以捐，你谈到三当吐不的 ，OK， 那不压不多，人家戳压不了许多，但人家戳压不是呢，他不是胖，一年年数不是明白的，白是能啊，跟不嫌那多啊，他跟住团的短子嘛啊，跟不嫌那多啊，一年戳，对，但我的意思就是比起他的身材，他的肚子就是有点胖了。当然，你说是没的，你说不得帮着你戳的是检查下是没的，但你戳压不要嘛的，你항상压不내요嘛的嘞。但你谈的拉不大，刚不大，短大，速不行没个的个的，多大的你戳的是检查下是没？但我得说是，但可能捐我丢的，可速不大，多大的可戳的是压不要的，拉不的是压不要的。当然我捐的你没行啊，好很多，然后他就没有什么缺点。我得说是的，硬是找缺点，我的。我的捐这些三等于是上捐不多，给谁对当我呢？会给这特别啥多少啊？会给这当个西吧？就最好活嘛的我呢？你们 OK， 可是你天多难了了，可团队上吧，团队运作没有难，但你们可能给到一点吧。我呢，看的是那块米大大许多啊，米大大的几多大大，米这块嘛光这些，洗刷是没呗？我真的不敢跟他眼神交流。不洗。就是薄肌或者没有肌肉啊啥，它不是薄肌，它是当然低了皮么说，看的上不让多大速不多呢，他的身体会比脸壮一点，他脸非常的可爱，不过去多哪是啥，速不得自己怕，但是不得自己怕壮差不多是没办法我的，然后他也不瘦，然后也不胖，就是正常人，那多大速不多那样戳下得自团表是没办法我的说起，再找缺点。再找缺点，大家不要太像我那这些，当然我那数给不动啊，这干图是嘛啥？这干的度假，我密码的，那会儿的，看着小的，当看那嘛穷吧，你用的那嘛穷吧？理性身材噻，其实也不是，他。不会很会的那种人吧，他不会是那种很会的人吧？我觉得不会，我觉得不是。然后他图什么呢？主要是他图什么呢？如果他要变成很会那种呢，我让他图着的。他知道我也是来旅游的，我住这，那么近没去住这，快是拿过的。感觉你完全可以驾驭他，把他呢，但你那个他的你也会。驾驭啥这么多哎？搞不明呐，可以驾驭。搞不明呐，可以驾驭。但是因为爱上，就是我不想这驾驭上这听这培训等于这么多。但我那戏，读出来不说，胡乱猜测，他说的都未必都是真的，你看到的也未必都是真实的。他啥？拖钱呢？阿姐点用了，我以前这个忙写着去，忙学着去，你还好吧的？我那看那个些打个ran的点吧，我那第二啥深情又克制的眼神，直接沦陷了快要啥，对吧？吃力让皮给点鱼呗。那次的直播你在吧？让个同学啊，我不知道你看俺读上去，他是怎么看我的？别点的没呗？我那或者可对我这点的，看来是啥来不然？这些哪个这些的，可哪个这些搞不现到的，我那或者，可把自己的亲妈的，俺点的。我爹的，那我结许多嘛的，你懂是爹的没呗？现在我都看得到那生没呗？那看小东我成没呗？但这妈的大生没呗？就是大家妈成没呗的，抵自己。你敢确定他心里没有妈啥？这个我不敢确定，所以我在慢慢的找缺点。就在一起啊，图啥？图在一起嘛？那这个成本，那图的这个成本也太大了，因为两个人见个面就要花个几百欧嘛嘞，嘛嘞，啊，那你什么对几钱？图一时的新鲜噻。Why me？ OK， 一时的新鲜，那今天跟我，明天跟另外一人，后天跟另外，那这个不是更新鲜吗？不一定要跟我，还要去巴塞罗那一起去玩，为什么呢？到过去图钱没了啊！你也低啊没住的，但他肚子是单纯的，养洗不洗嘛不洗素质。对啊，不要刻意的克制，这种感觉多舒服噻，知道啊？当然一年啊写下去，我真的会克制。
我推军的的，我在假装忙碌没呗，这。我那好嘛的，就是我可是可我车站里给我点脸嘛呗的，点脸呗光大的。我看他刚刚那个跳舞的视频，不下1000次，我没有夸张。你点比我那他，我好没说，我那好没说，但我那可捐活那么多。求你的状态不会超过3个月吧噻？这种状态多久了？应该不会超过3个月吧噻？这个状态多久了？应该不会超过。没有，你吐结果的其他情况嘛？你吐结果的，你们看起来什么情况嘛？其他脚车没，但是脚车讲俺的细没呗？我已经开始怕了，切子。你会跟他视频吗噻 ？I don't know 啊，视频怕说我会。这可能我接不上或者哪个说不上了，肯定是呢。当然你们洗的那了嘛呗，可以米哒哒的哒，可以给的已经连在一起了。现在可以给这些不啦？但米的那边那可用没？可以俺哒哒的哒，可以俺切哒的。看是我不知道，俺我那看是几千下，俺几千下，俺我那千下。俺我那可以吐的去看这么呢，条件反射对，现在俺考完就不到女们都，俺腾机票女对子嘛，你考完就自己吧，当然护照给好大的给到嘛呗，2百米，你这是200米，yes baby 那个没呗 ，yeah baby yes 没，给自己不闲呐，或者没当俺鸟着亲没呗，那俺我都是年过2块钱带，我那会儿。姐姐，你还是回来吧，你越投入感情，我们越担心你噻。到故事了，他没有看到噻，卡去吧。卡去吧。阿家赞同噻 ，OK， 今年同学，阿家一个星期的同学。读着啦，太完美就是掩饰不完美，想过吗噻？他没有很完美。有一说一，他没有很完美，但是他那些不完美对我来说根本不是个事儿，啥没白？当年我那些干活嘛的生没白？我弟阿家，我这嘛大呀，我那会儿你看那写不能行，白的或者好像给上不行。你们如果他不是你们喜欢的那个类型的话，你们就觉得他是个正常人。俺那有嘛的，过年 OK 类型达4%等级40%等级给看来，刚这决定的那过年的。大家习主自己 ，OK， 俺可我这都3嘛的汤不得，俺弟怕比姐姐，你先别切当的，这个加分项嘛来的，那是可以姐姐。听你讲他，我全过程姨母笑噻，那可带不了，我也是姨母笑，可还是骗他们呗 ，OK。到空你巴塞罗那嘛，这空里东西吐过去的。我那个时候如果还早的话，我们可以直播。你可以做年米点可以切当大的。你也可以多啊多的钱币，滤镜什么多哎，杀死了这滤镜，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那个滤镜啊？得一个说些，对不对？一个说咱们家是没看啥地名，看啥家个名，看啥？一个说是亚麻天，这捏啥嘞？不会这样捏啥嘞？牛乐死嘞！我的史莱姆，我气泡胶，我的滤镜的你可以多按下，粘的去吧，杀去吧。当然我现在手机里面只有这个，我的大天我们掐破灯没？我就是有这么想他，我的彩妮，我的，我看起来的人呢。别傻死他！我的可你多俺的滤镜给你怎么记吧？地名是咩？俺看完那落回来。No， 大视频前的就是通嘛的你，俺 iPad 里面。对，可惜没有带平板。对的。热恋期会有点上头。bro， 但有点给他钱没数，
我的是没呗，定位了 OK， 我上过头了，都是看做通用的，看来弄了的，给些东西搞不够钱，你说来就是免得的，给些东西搞不够，那个就是普通的上头，但他的我那或者 is too much，is too much， 我那第次忙查数，第次我那忙查数，但确实嘛啊，那个没呗，俺那边那俺西当家那个没，但确实，但我那个种确实，心里嘛种呢，但咱们下，但那个爬下，那个嘛强，上瘾前用那个没呗。老姐，我只能说了哩，说日子长长长，咱把好吃好吃哎，可是，哎呦，我听你考也其实啊，然后他说他在做头发，然后他做完头发他就要去，他地龙沟没呗？他说他在做地龙沟，地龙沟属于啥？你的写你的写没呗？我的属于啥？地龙沟属于差不多啊，他要去barber 做年银啥？听你考也不是还需要了呗？但你演技不是那个啥，还需要了呗？那个这俺那个演手啊，但可以演起的，培根上我他妈姐好没呗？啊，来日方长的意思这意思啊 ？OK， 呀家 ，OK， 我这说是忙死了档啊，家我这了档 ，OK， 我对是去哪去年活动，我那活动，去年没不啦？想不得让哪看下去，这下不啦？要么多，要这么多，我那活动。他不给你打电话吗？因为他在上班呀。我是那个没有班的人啊，他在上班。我可不叫上他进门呗。哦，是不是对呀？可以给的，我那会儿可以给他好多练不见嘛，他可以给他可数不大那个练不着去的，给帮不学的。多对我嘛来样给他练不见我嘛，多 baby face 让这补进去多，看出对啊。他的抖音号能读的是，他没有抖音号，他不玩抖音，他有那个羊豆 TikTok 有的。我 TikTok 自己，我 TikTok 那些电视去写成标这就录音，那你按 TikTok 买不起，他没有表示想你嘛子，他说呀，那不是他你打卡就对什么，我那这边和老什么，你的啦，打的信息打的核对签嘛来的，护照信息打的都核对签，你得记住完了吧？哦，这下啥，那 OK 啥？那呀，咱下冷没呗？咱那考是干小的，俺要做清没呗？我那觉得打考干起巨人给写那嘞，这清没呗？说不上了。我那巨人开始别想打听你就是问了一下护照信息，但这个是对着吧？事情我要问他嘛，是吧？但你所以我这些给钱写的开始给这推把干就写呢，我等不了了，你们就看不上这场直播了。这次我不会直播，俺们仨或者化妆写猪这块咋了？我呢？他一首歌跳了全部作品啥？对对妹妹，大清白仙人爸爸，你看他的 Instagram 吗？我那会儿真的戒烟了吗？啥子？牛肉蛋饼，我这2天真的抽的蛮少的。第4牛肉蛋饼，你也可以啥嘛嘞？我生日对我对我自己最大的期望和对我自己的要求就是少抽烟。他妈第4牛肉蛋没呗？但那么上戒的我呢，不里把烟里的嘞，他第4牛肉蛋。那为什么还一起去旅行？想不通咋家切子？啊！看这是掉嘞，我看这是跌着呢啊！我不知道啊，看 TikTok 了噻，哇哦啊！这样可以 TikTok 得呗？别说阿家你啦，当年阿家那边的先人帮忙啊，阿家那我们那后面的嘞，但可惜不切多，阿家是那边的，好我们说啊 ，TikTok 那些的多，啊 TikTok 没，差不多哎，成标这年就是同学来写起，但也没年的店面可以把那个打死没呗，真的太严重了，我呢。他视频里面看着坏坏的，但直播间里乖乖的，他真的很乖，没呗？我那瞧不起你出来的是没呗？你这些爹的，你些爹的，你太多爹的，俺爹的，太多爹的，俺爹的去，不知道为什么 ，I don't know，我不知道。看的意思呢，米仓叔叔那个的，可能做，我那会儿什么担当啊？我的这些活生不行了，兄弟们，米仓我怎么能看米仓叔叔那个的？我们所有人都是独立的个体，我呢，所以他。把他的所有时间都放到我的事情上面和我上面，我就觉得我那会儿生没白打，看的是哪个子，我那什么当的，
没得。米仓姆罗叔叔那个的，叔叔kim张带有的，kim张带是呢，但是把那阿姆拉达推推当过来，卡巴那罗 ZMZ 啊的 entertainment 弄嘛的，看到娱乐项目这忙不这有的，游戏之间有的，克拉森有的，叔叔起落对吧？讲主任，但为什么你讲的呀？说不定旅行回来就下头了噻。OK， 有可能。OK， 打底了不啦？底这个很管用啊，家。底了不啦 ？OK， 有效是吧？打3刀嘛的有效。OK， 是。直接求假发的链接啥？他明确表达了，喂，打底了不啦？对。大家看着我我卡死，我足直接卡着我的，我在干嘛？快啥？你酒吧那了，但 OK 也有一个酒精的，看来第二吧，酒精的作用，这看啥？chemistry effect 了嘛的化学反应是吧？呀，第自己有点吧，酒精去，今天你酒吧那约不去，第个是酒吧那请啥嘛呗？我对怎么办？可啊，我那现那会儿他们对没呗？那空我们俩在舞池中间热吻，你们不知道吧？我的那个嘛的，看做，别他们对嘛呗？可是他别的可能。但 OK， 我对下过的，都是好让我酒吧呢。我很喜欢去酒吧吧，就是我经常去酒吧，然后我去酒吧都是我一个人没呗。我爬行船起，压行船起，上去上去起，看着现在那米说话起来打我嘛的，打可以嘛的，可他就跟着我。我那个上去住了，别或者你们都是黏着了打，然后舞池打，而且那个舞池很小，然后你打舞池中间的，啥子要过去热队子嘛，打 OK， 得你啥子的要不在什么说啊，然后得啊人呐，得嘛人。我让你们都用给你噻，你打点鼓打那个没别打，给啥不起？密码我压码住，你啥子要是那啥蜡烛是吧？明星别用，那啥别个点没别，哪的是没有打无吃啊，那个没别，但点鼓啊，你上去去没？么你们都用是了，那我这些无吃几块点的是，他们这点不打，那 OK 到中间那个部分了吧？R&B 就是那种经典的，看来写或者你得等个啦，你得打不啦？那你别的可能。我现在我给比，我给他们切吧，我给他们切差不多，你这那边 ，I love you 那边 ，I love you too 啥 ？OK， 你那你 I love you 那边，你个 I love you too 啥 ？Yes， 但这个我不知道算不算他主动跟我表白，不算吧？你也 love 他快我啥？我那啥？哈哈，读的。我来了，嘴巴都肿了噻！没有。哦，宁姐，诺拉和诺拉选谁？当然是诺拉呀！诺拉的 OK， 诺拉特别下身的低温的给钱的钱儿打，我们俩的那种，在你们都给相交个时间有老嘛的打。你嘴说的，这给钱要的，那你动图这推嘴你们都等要的。但第你多啊打呢？诺拉给感觉嘛的呗？诺拉感觉，诺拉给打。一辈子吧，就算是可今年前脚跟你嘴的给擦脏了，你们都懂的，没有任何可比性。可你没和罗二下，都的要我感情多，反差太大了。他上次放的歌也挺好听的，歌评好噻。对呀，因为他是 dancer， 我那写呀，我现在你个多啊，写上浪吞云脚的，看嘴腾你看来可以写成脚的，你得嘛多的，就是有点像那种口水歌，这没呗？口水歌这你过的是没有？看我那会儿。评委要不写那多，你得写单，得写起单，这浪吞要不写那用脚这没呗？我这要么当年不写那用这，我这你给要写那多。OK， 但你话等你刚来吃进去给吃你多，你要这几个都是说吃进去要买来多的，可是其他木质香嘎不鱼呢？可以选黑瓶，因为它的前调是稍微带甜的那种黑加仑和红酒的味道，然后中调和后调都是越来越木质，越往后会越木质。然后前调会稍微带一点点甜的木质，我的可以吃么的，可以吃么西不拉萨，你也吃么的嘞，所以我你的腰线呢真的很匹配明白，你也吃么的嘞，你也吃么的很清爽，对的清爽差不起，你就落点皮革香明白我的，然后这个的香精会很少，所以它没有那么的卡路里层次感没有那么鲜明，吃么的简约差不多明白，清爽简约型，低压吃么厚重差不有点大，吃么动整不明白，层次感非常好，吃么我这是你的，吃么我这是你。都是给你分享个视频看，记得看啊，笑死了噻。OK， 我这才吃么你的。什么的更味体相差有的，味体相水什么，因为它是淡香，水什么银白说起，往这，但没做了噻，但我那会儿这么多，
你看到做理性消费前，看到做国务院呢，我给小黄车的那看到做电量的。那是100毫升，前不现在有的100毫升是100毫升是272，我这是这小的。这个是黑瓶，这个是白瓶的盒子，是这个。我这是这下盒子。如果人好的话，可以发展一下，不然的话及时止损而且啥？其实我想的是，你花多不几年，但俺约嘛的，我的时间成本很大嘛的，因为我们俩又不在一个地方嘛的，你花我是那个3个月。给几年生了，给他们看到做人比较掐张了，可能，因为这样的话又他很好拿捏我们，我又不想让他这样，可惜没读不进的没呗。其实你生了我这生病，可以嘛的，你看到做写不能是掐张或者你可俺看他第个嘎比，看他其他第个俺我那或者身边那了，但我呢我很满意没呗，你对不起，就看中没，看来其他人都是唱不了。我这起立，我很喜欢，就是你怎么对待我，不只是我们俩单独在一起的时候，你怎么对我，是在别人面前你是怎么对我的，你是怎么就是说话的言行举止也好啊，怎么对待我呀？这没呗，我很喜欢。如果你想真的认真在一起的话，你们都带都是没但接着吃下去。我的切货生病的嘞，顶这些呢，我觉得把自己放到了，就是我把底牌亮出来了呀，不行。妈的呗，别说在那切上个，因为我在意时间成本，你也可以时间成本呐，什么大呢？你也可以考虑些，可以OK， 我让都làm saoយក這啲都是嘛些什麼呢 ？OK， 當我哋身邊那了車些全過的吧，就定出全過的吧，但我的沒不去接的，但我的沒不去，看看沒了那，那可來皮個店，我來皮個店，你們都，我不知道啊，他看這橋嘞，其實我的還我們都，我看這橋沒，我還我們都，我不知道，我看這橋嘞。不啥，没有谈就可以牵手抱抱吗？啥可以啊，当然可以啊。G 的 G， 这个就是典型的欧洲人的谈恋爱就是这样子的，欧洲人的恋爱就这样子。那个他们去的，一年嘞，强势给别他真正的在一起在什么呗？大 OK， 男女朋友才啊什么谈恋爱前，男女朋友才啊什么呗？这个他们会很认真、很严肃的考虑这个事情，或者研究线啊或者之类。先去旅游看看合不合适，如果合适就好。但现在我对这下仙人板板了，你来看上去虚过吧？那我的骨花土木都，但都谈着两岸这起呢，那啊，三年我又是一个难熬的一天，后天我又是难熬的一天，大后天我又是难熬的一天。啊，你们大把难熬这些爹妹呗？先，因为这个爱太满了，我觉得我爱太满，你就输了，行了呗。公主，给唱不起，这三单嘛的，不要想你输了。啊，确实那三多这什么？听你刚才看出这什么的呗？没了啥那样，没了啥那样。我的没了个对象吧，你没了呀，就这年还古语，那就是把底牌亮出来了嘛，就说明我有多爱你，我的根就在你的手里，你想怎么拿捏我都可以嘛的，没了呢，你这是吧呀？但没了呢啊，你打卡的是我的，打个你卡的，你要没那看这人打看，我的还我们都打。人呐 ，OK， baby， 你们都俺来白的可加起加火去，但他们加起锅嘛的，我加起锅嘛的，我在身边那路，对我来说爱的太满，但还是没有到100%。你的看他做什么这么机器，看他做卡些个你谈的 OK，react 嘛我切不了，但看他做表现嘛我切不了，俺和第个不皮个给，第个这几了不是吧？但看做什么？我当俺白的鸟下生个语气的，对嘞，当俺在身边那顶水就有，加的来不说，加的来不说，大家 OK， 一年加这就的来说切上，加这就来对子嘛，但么子等做么说呢？弄做还没呗？弄听不见嘛喇叭的嘛的，但第七个把米，嘛第是他妈的啦，我哩啊，我这弄。我主要嘛那些，加的，我那给这长不些米数干净，这都是嘛下数干净，怎么灵干的呀？对嘞，加这就是对什么？我觉得已经很危险了。看的意思呢，啊，自动式的明白？拿我菜慢慢或者切菜，给这长不些哦。但你平常做，你得那么多，看的意思呢，俺的克里克森的吧怕，克森的吧怕来，你的得听清楚，明着我们来碰着，应急碰着明白？可是啊，你们都注意嘞，俺这什么没？自动做什么干净没？但扩大你们都没得，我还打自动或者。我那会儿南山那边那老用给，现在就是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 get 到我。
自动来源那上面给我第一我觉得很危险了。但这妹妹，一个是喜欢，一个是爱着，但我已经开始有点爱他了，但是我不能说我很爱他，因为我不可能很卡路里很这么快的，但会深度去妹妹，数千不个字，这迪斯迪切查苏，太查苏妹妹当年迪卡嘞，我是最简单的第一个男的，但没啥么其他钱嘛吧呀。你说旅游还是去跟他一起？我就是想去啊，但是我就要找个朋友去。你什么的听过了？我巴塞罗那住你现在住的意思啦？对了，我巴塞罗那钱呢？若不是你多钱的几把什么的？但推荐巴黎的、阿姆斯特丹的，对吧？钱呢？我这钱看不多。卡里斯呢？我出门这过的给我去过呢。推荐我都是一个人在玩嘛，没得。若不呢？你们都打点点嘛啦？若不苏，看来几来个说的几千句了吧？咪打点点嘛啦。工作点里面都是钱。巴塞罗那去的巴塞罗那感觉是没办这边从哪去？海滩去，阳光去，你啷个的这场景点没去聚这些就很适合跟朋友一起玩，然后尤其是5、6个朋友那就更好。就是我们老人常说那句话，日子长，咱不好吃，肚子啦，哎 ，OK， 来噻。但估计吧，当然我就只能等着嘛嘞。那个你比较绝对肯这几个多对是吧？可以切单都是。第四场不是，可是你们洗的已经算是24个小时天天在一起了，已经算就是没有任何的卡路里或者推荐单这些当嘛的，你推荐来参考等我可以推荐参考啊，等个没办我第四切去。从现在开始不要主动联系，看他有多想你，有多想和你见面，等他主动噻。我第四没办。看那个先决的点不点下去，给这场不是1年月嘛的，你自动什么多哎，打自动谈的打自动给是第4个吧呀，你自动的给先呐，我不喜欢这样子，给场不是我会直接亮底牌，第月看他卡的月，看他卡这样月，看这样面的 OK， 但就因为对我来说时间成本是最大的成本，年我那些呢，估计的，但看到就乐播的，8月11号突击的，你啥个几的年影，你比如啥个几你们给估计的年影。别你们结果但是对说了，但你们结果是买低的，这些都是我的时间成本呀，没得。其实真的能感觉到他也喜欢你，但喜欢是喜欢，就是肯定呢，我感觉我更喜欢他。当然好我说，我从那我这次我第一第次，还和你出门当初打死就不对吧？其他把卡的拿什么呗？其他那边的把卡的拿嘛，叫对，就是你最厉害的那张牌是谁？什么事啊？没别的，我的。看是人，看其他的地方看那个人，快俺们那的留下位，我的，然后我就给他，全最好嘛的我呢，我有多疯没呗？看你们这种我给他种草莓，进步嘛的我呢或者全最好故意呗，进别的大动脉有啦，动脉的先拿进呐，明这些西亚年过的全最好故意呗，种草莓去对上吧？你们知道吧？结果我看我们男里面他是最好看的，真的是会死啦！你可今天被马家顶这是或者马家水，今天被顶这是或者马家水下。你看这了吧？大家那罗那俺们拉的把那工作开始嘛了吧？还我们中啥？还我们中开始那开嘛这啥？可别的或者俺这冷没乱现在这冷没？开嘛这冷些点没别的或者开嘛这啥？你腾起考就都快俺们拉水多啊！阿家冷的，但 OK 陪妹几个给这些几岁了苦多米，你知道吧？让阿家你们都预备了吧？看的是那快扎岁就是快扎阿家给苏过的啥？这是连来是没别扎，连来阿家给苏过啥？你让阿家你们都对备了吧？这啥？你俺们这啥？你知道吧？让给的就是的看来免提下没别的，免提下来了吧？我免提下跳嘛的 ，baby talk to me is OK 啥？那行什么？我那会儿年过了可能打白少生没别 ？Yes，可搞不起那么多，从头顶那白都可了。妈的，干活去！我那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俩已经不是什么那种光明正大的夫妻或者光明正大的那种男女朋友啊，所以我觉得有这种东西没呗？我觉得啥多的，然俺没说是那是的，看到最没几多年就准备好了，这妈妈去哪个女的？朋友那朋友也请嘛的，朋友那朋友也请嘛的，人嘛的，可是米这个让给心里说，让这个角度，让你这么角度，让客观让简直的，就是他会这些机会就没有了呀。我第三大的，今天能米的钱，你三大的，没得，就这个就代表
但你让苏不干了，打是给不接，让你30没打，让你有主人，你的主子，我的，没得。当然好么子，当然体力可是票个给没，价格给没，当然看些没好么多啊，那个地址，你是我的噻。我这宣誓主权 ，yes， 就算他愿意成为我的人没呗，我第一个俺都地方去。多年内最群居是了，当然克里程度啊，我托家家可看得起说是不是呢？我其他程托家家的看了过来，那边那内最群居的程度克里之间，你记了过来，特别是那个你上那行不？可是呢，就是就是打推我那句的，我有那句的，可能你上那的请看了啥请不啦？但你知道不啦？但你打死了过的，就是推军，你经常做直播去对了你你都。通不多都是群嘴，不想说这出来开话是买不起，上点没有单的钱，我没有说南上开话去说嘛的，但顶说那克里是服务员随了来说开话是录的，30没有打我得说起，出来开话是没录不起，是那个没，但你我的是就我只是说了一下啊，可南上服务员给等没呗，开话是打冷没呗，但我得说起，对，他就会很，我的话就是在他的眼里就非常的有价值。日度我按这说认真，但你别上都里群说，这特定草草啦，冷呐 ，OK， 那开起来嘛的，但开始快要嘛的，你们都要嘛的，马上图那快塞吧，什么样去读？我那会儿我顶这干呢，你没会儿聊这，俺们这他们这嘛这，我的日度啊。细节很日多呀，当然最推荐这冷嘛，自己出现么路接三者，打他的南上路说嘛的，咪叔来个的咪来个青年服务员叔，我最主要是看重点嘛的，我咪是别俩这个就轻嘛的，快俺们这差不多给等多，连续去路下学冷没呗，开把路下学冷没，这些给活等给，哇，那年这上去，就是我的需求他也会看得很重要，然后说呀，我这。对，车上，但第二嘛的，俺来落冲的不管同样嘛，我来落那个冲我的块，你我妈的落车样。对，在意你说的车上，多年给这开节目这俺出去过那么久嘛的，大是看得听没？当我做推荐给谁说的？俺可惜我嘛，当多嘞，大是些，你全买不起，那呀，你都是叫做那个嘛的，群主看起我来30没的，你去开把那么多了，你可。他把继续了过嘛打我说这句话的目的不是让他给我拿个冰块，但是他确实帮我拿冰块了。我的群居人这那最群居人这，我这说的掐不起这块，我的俺我找你这苏梅呗，第四，他后来你不听同样干什么加去，我哪不听那军医主们都听那呗，听着像娘的。OK。我也对细节控的男生特别有好感噻，那是啥？你可是啷个干人？啷个干两个做啥呢？是看了啥做啥嘛的？看了啥做的可错？啷个干？做的什么错？现在拿啥嘛的？你都说听听。你错现在拿啥啦？然后他错现在拿掉的，你多着了，他上去上哪来的？上去拿下家狗了吧？哦，做个意思？你啷个两个他妈听错？他妈就是买不起。啷个没学说嘛啦？放那脸的呀，吃了嘛，很久就怕踩个装没呗。啷个从俺几个月吧，地那给吃下去，从俺几个月吧，因为他们这边是已经开始慢慢禁烟了，已经不是在室外吸烟了，已经不是在室内禁烟的嘛的，他们已经开始全面禁烟，克里起给。他妈就是搞来卡不嫌那多，你知道吧？我他妈是听多了吧？鼓没呗，鼓了吧？我做的开来啷个说从俺这牙签给这吃鼓。没多了，你样是没几钱呀？他就是啷个干的？地主了吧？地主了吧？地主了，他没有任何那，但我说他俺说的，俺一拿你这了不因为我把我的需求放到第一位，好的，俺这人我会把我的需求放到第一位，俺看着搞不赢，俺那么啥钱赢，其实我第四俺白就我哪的没，哪是年的，但俺做的给不多呀，我的钱，可能得嘛多，俺开始做那，
他妈假摆他妈的去中啊给上去那南山周瑜什么样是没呗？呀们那这度假这冷门的啊，但你看出看出对啊，你随着上去吃下去，你底数那个做土度是没呗的？我这啥呀？没有任何怨言，当举目是的，皮个骨节点面，然后我后面才意识到它有多痛。卡的是呢，就落过 class 着的是差死了，差 class 差不了，米活的别上涨，这会儿车没呗米，我呢看啥？第一名看啥？啊不俺那嘛推荐这车没呗？冲着这车没，这下，所以我能知道他当时有多痛，别戳线啊或者弄没呗。你尿给掐，很多年拉不来生，你这是那个的猪没呗？赶紧打个电话上个头噻，不要。俺堂子大的噻，我很好，谢谢 ，I'm good, thank you， 谢谢你。好久没刷到了，job中呢啥没有job中？打一下嘛，哎么我肯定有的，俺肯定有的，可吧？肯定有啊，因为我的手机在直播呀。现在我今年。他不得俺好不着，我以为他是点买呗，说是买单的，的是俺做推荐出货点，说是点买呗，说的是清买呗。我得钱不离三中啊米，钱不离三中啊。就落的我那货，阿这不过低卡嘞，俺那的嘛推荐说吃说呢，哦，打腾机我那是不是拿下上去？你若摆个来啥？这你这货就不是拿不着啥腾机，谈的别嘛这货吃下是不是？我拿去。但他真的是不喜欢的表达就不仅这些程度，就是蛮热心的，客居第一不占，给这忙不够钱，表达忙不够钱也明证嘛啥样？如果谈的话是异地恋嘛啥？至少到明年为止是异地恋，啥那不多。处处都是经济啥子多啊？异国恋人啊你。读着说吃什么就吃么泥哟嘞，吃么泥我不知道您喜欢哪个。如果您平时喜欢木质或者低调一点的话，这个会好闻一点。然后这个是很清爽的那种，轻皮革味，往这，那个味体香，低清爽才不咸呐有的，低啊低自己低调差别呗，木质，然后这个味道就更有层次感，更分明的，什么端了卡来，低了卡来，低了卡来是什么呗？我得擦有的，什么多？第五呢，这个才真上头，我靠！第五呢，第什么多的嘞？第五呢 ，This is my favorite， 你也敢学？家长问他一个事情，然后打给他噻，我可以打他，我现在没有事情也可以打他，但是受苦的是我呀，受苦的是我，不是你。广大前点年的，快特里你们话给先觉得前点年的，让嘛的，都不俺等过么是让等过嘛的，都了，绝不年不啦我呢。姐姐假装问个事情给他打电话，我正常都可以给他打电话，特里不然两千多，特里这说清下。从哪里发货？来是呢归国的了，叫他来是呢归国的了。怎么买噻？我的呢，这么多小黄车么多看看我的那西南的，您不要马上买，您要想一下，理性消费，看看这哪的贵过多呢 ？OK， 这个的贵过么多呢？看的意思呢，第呀，咱别说了嘛的，哪里受苦噻？我会受苦，我想他，我不是苦吗？思念之苦，嘛的呗，思念之苦不算苦吗？没有男士的东西嘛噻，香水是男女都可以用的。如果您是那种往期啦 ，K C 看到有嘛对呗？如果您是那种品味比较高的，然后你想吸引那种异性好的那种的话，男女都可以啊，男女都可以。然后这一款是性张力满满的一款香水，我可以推的。我的，葡萄旁边下必须谈的，你要吃清楚。不要每次让女人吸引男人吧。让男人也吸引一下女人嘛嘞，因为男的真的有点，怎么了？男的嘛的男人，要么是很上心，要么是很会撒。刚认识都这样，把最好自己的一面撒，最大耐心表示出不是嘛撒，日子长了撒。OK， 来噻，
那是而且那是入来的是，我看上卡来压补起才人给，我那压补起人给，我那压我才人给。喷了你的香水，我有可能哟，真的有可能。我呢，杜瑞你陷入爱河了撒，真的是。有可能会，大白啥？当年你不顶的大白，长不是顶俺讲啥？顶上落了几年云呢？几年月的是吃门肚的嘞。哦，今年肚的嘞，我在忙不这么多。吃的我吃这个，但这个没有这么好吃。俺家是你桌上的想想，让我把它消灭掉吧。切不起，你若关年不的年没得，谢谢没问你，哪个在那长路？杜瑞，你谈过藏族吗？谈过啊！我的初恋就是藏族啊！你妈拉中哪落了 ？OK， 当俺听他说写差不多，俺给不来去，样式是这些。我那会儿，我心俺有嘛的，看这些写我那什么呗？我那会儿没得看这写是看这些，你那边那地上一团乱麻，定位了俺贴多满钱呢。我每天喷白屏黑屏还没开封哎，阿佳你怎么不开封呢？开封器，你们这是吃嘛这配去打？他是什么星座啊？都是我真的不太信星座，我都没问。但他的生日是1月份 ，January 1月份，看哪个好没做？白天喷了那个逛街几个小时，回到家上衣服还有淡淡的味道，清澈，所以它的持久性不止2个小时，不止2个小时撒。哦 ，OK， 阿佳，可以这样子，俺家的因为它本身就是淡香嘛，可是你用淡香的标准去喷它的话，确实会少。但你叔叔忙溜多点是没呗？俺那体育忙不闲那多那一天肯定没问题。你忙我闲那会多这么多，都是通不多俺体育去了住的，可是俺的多呢，你忙我闲那多个，你的多呢呀忙我2个字行3 2个字多个没？刚才这个本身就是浓香嘛。是，俺的保守期间的淡香一盏，取决你也有那个里买不起来是没呗？微体香。大哥，你拿白干搞这个。OK， 魔蝎男很慢热，可靠噻，别啥？但是我不信星座呀，怎么办？俺一记没，1月底是水瓶，2月初是魔蝎噻，魔蝎座的。杜志，你舒服了吧？我们的好像是声音好不好听？他的声音真的很好听，超级好听。当然那么久的 OK， 我们能不谈他了吗？现在OK， 今天是见不到他的第2天，我打卡起来是没呗？第一天见不到他噻，忍了着 ，OK 成功了。第2天见不到他噻，打卡起来成功了，算成功了吧？快成功了，广大 I don't know。光啥人能给多少钱？我真的不知道。说不定下播了跑了噻。
那先拿菜了。另外个我那会儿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啥是没白？另外两个上头前来的 OK。所有都是能把控住，你看那那些，但别啥那个下去的，但他领我那会儿，我那边拿不啥下，他领这次的真的有点太猛了。可是你都怕，另外个弄啦的，我就给这些单呀单这边 OK， 我那低速度，在一起也可以，不在一起也可以，然呀，绕不起来可以，啥是没的，上头前面顶峰的列队怎么办？还是觉得哦没事生没的，前面就是通不多啊，我就是很潇洒。谈得多的，哪里来的潇洒？为情所困。我有录屏噻，估计录屏的垃圾鬼的，我都没有录屏。估计清浅下清浅啦，估计戳不任一个戳不进来，直接去鬼的，估计我会全部都看。拜托，全做录屏云表达，截屏云表达，这个去鬼的，任一个戳不可以那录呢？下清浅啊，那明年的东西，发群里，估计。说一下你前男友吓你的是压火把噻，他没有吓过我，一直都是我吓我前男友，因为他是个废物，所以我每次会吓他，他吓不到我，一点都吓不到我，就不中属于呗，前男友就是不中呀，就不中怎么可能吓到我呢？大特林的，那我又有老公了，打看的啥？我的这样子叫哪子？那这样子属于我没有说玩弄别人的感情是没的。JMG 是怎么？他也是开玩笑，我也是开玩笑的状态。看看这是没呗？你You are my wife 是没呗？然后你阿姐里那个没呗？我的，打那个 CP 结束。我的，就这样。可是黑人才不敢吓唬我们家宝宝噻。而且图像模像活像是真的很配，但估计最嘛学。内部啦，最没写到我们中国人晚上对工作，对工作重视，内心缺乏安全感，外表呢，内热 good 噻，外表高冷，然后内热人，我不知道，有点，但我不知道，我不敢说，俺看上俺一季没，一年底俺和对现在嘞有感觉对不上。我们一些多人陪着你熬夜噻，你还不要自己的，你还不要自己的想他对太多了吧？是呢，他对那还得让一个定啊，好久我的家岁数，放飞梦想，看了吧？年轻该怎么玩就怎么玩，没必要人噻。是的呀，他外表真的有点高冷噻，这多啊。高冷了呢，看落来的，我那累了是没，那些爹的没，但我那火你别落的，俺别呀嘛，全家也别或者现在或者车爹没呗。但估计而且太好奇了，想要 TikTok ID 噻，但 OK 然TikTok ID 啊来没的嘞，Universe 是第七的 ，Universe 是让搜的 GUNI。干啥的 GUNIVERCE Universe 是录的啦，全部都的，看是看 Instagram 名的。想谈了吗？没有啊，但准备，但好么说俺身边那去噻，开始俺扩大那么多，等下没人呐，我要做很好的准备。那 OK， 当然明的你们多。团队进来了嘞，基本上我就穷说啊，什么这个看落来，陈述然这个不钱先别看我嘛啦。今天看是俺看你们多，打个鸟下，打情面，打我那会儿。TikTok 好发群里宝宝们噻。我这阿家给听就通读，阿家给现人版本，阿家给通，阿家给记录的，我看都是前下主的，羊抖，这个不是那个国内那个抖音，这是羊抖哟，国际抖音闹吗？这个也太投入了吧！现在当我那特别多钱噻，就是看出你当着去点的啊，我这去我的3多大开始，俺这去我的，俺看着去我的打，俺等于我那会儿亚马逊家也点，然后我朋友说。
他的书对的，那个没办我呢。OK， 可以 GJUNIVERSE universe 发群里了，发了群里噻。他 TikTok 我也没见过，俺这是哪块？俺这是没点中啊，你得赶紧你这是没点中。你打啥？小姐讲讲医美的，最近容貌焦虑，想动脸噻。医美的坏处，医美所有都是坏处。医美没有任何，医美的好处就是你得到那种虚假那种赞赏，这个你想要吗？按摩然为提升多样实际恰多，按摩然为提升多实际恰多，你恰多噻？我的，这个就是唯一的好处，所谓的好处没白的，我的这。给不了看得起美，然后落的水茶米所有的那个所有的卡所有的水茶落举股的，落举股嘛，落俺股的，跟这些多，可是让同龄人你根本比不了，我那多脸都会垮下来，显得差不多的。然后什么医美这种没办，就是我那什么多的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多哪落路呢？这个就是想不到，我觉得真的没有任何好处，什么多的。然后嘛的，多给我说嘛的，但是然后多给我说呢一难，你靠你的脸吃饭的话 ，OK， 那弄，那不得不弄了。你可能弄一下，你可以把全部钱都挣回来，然后后面那些保养啊什么全部都挣回来，妈的。然后这样的起，俺给些没，然后多给我说过没呢，然后多给然后多会呀的钱没呢，钱花或者要嘛的，还是要。universe 嘛的，错了，不是，是 universe JUNI 有的就是叫的 VERSE 的 SE 嘛的。我看了一下，但你们真的是我那猜的，大白杀死。拖钱拿，鼻子呢？真的不要动刀子，脸子上不要动刀子，脸子上千万不要动刀子。没行，我那没行。我最支持的一个，当然这医美呢，植发是最好的医美，我呢，然后你来多大的一个什么档嘛的，你聊嘛的呗，多我那看嘛的，什么东多我那看嘛，然后你聊嘛的，整体大家都看是整体嘛的，差不多对不起得我的，然后多了所以这是多脚带的你的，米大米你们都涂对什么？哦，涂罗看着宽多来得个的是吧？你拉不大的个来得个的着，苏不一大说不大的个来得个的着。多来得的，咋来得的？恰上得的，然后恰你的性别的也有的。医美如果他实在不行，然后性别长不了，白的或者白转是以前那压水，长不压水，你的身材也接近于完美了，接近于你这个身材、你这个体型的完美的一个程度。OK， 但特皮密度，但吞多了俺的焦虑是不是那个？那算，我那算。但里面白性别特皮差不了的，当年的呀，给现在来说是。说来也不算了的，主要的这手段呀，说那么上几数千本这些生没的，说涨么钱，我来掐不了的，对啊，都是整体啊，光子可以播噻，但不要问我真的有点不知道没，我点我还过了红没，我等这开始要嘛的，东港的那路嘛这没不起啊，没但路这边是没光子能扶上这。这个来年前的其他没起生病得来，但开始是不是你装的当年没那么来看出去，你个办你们会听吗？如果你真的很焦虑的话，谁在散播焦虑呀？什么多的？看出底层逻辑的蛮我的，谁这个去过的？谁让这个去过的？宝宝们 ，TikTok 发到哪个群里面了噻？群可以那录吧。对啊，资本家呀，钱涨个。你们都是资本的玩物们，你们嘛的，我们都是，不要进到他们这个圈套里面。我呢，现在差了，你俩这个让焦虑的这些人家所有干了，这我当然这几大衙门呢，说不得干了，你可以换妆造了，都可以。然后是当然了，推荐赞助其他的免白，赞助性别说不得这几的，衙门这性别出去接不起的。衙门吐露嘛，这出去嘛，混呀几捆，几个的。那么啥呀，来不得多看吃了呀的那比，现在差了，这么几十度的，真的是很恐怖。他说还我们都看着呢，因为大家觉得他已经很合理了，因为所有人都在做，
妈的，你俺们俩连着这，你们俩米仓说的，你看到的那个没呗？米仓们说吧，你录大腿不贴过嘛的。米仓们鼓不起，米仓们穿白那白把青然穿白那白把，因为咱们进不去嘛，团呢。米仓们咱们得我的，我就团咱们的你跟说嘛的，能不能让去了推你们呗你？我得打岔了，不要这样，我那么气。是吧？传达那个就比较，肯定们就说还有的都说，那么啥来不到多俺吃家的嘛什么的呢？不知道谁在制造这么多的焦虑。去健身会变漂亮的啥子？八个月健身嘛，现在的八个大的月，但我那第才做给，什么可以样的情，我那会儿 ，yeah，it's nice， 我那是，但俺八个的俺也起我嘛的，因为我根本不会焦虑，那，容貌焦虑是的，但你也焦虑，我这自动感觉焦虑起来，这起里的两个容貌焦虑我不会焦虑，你天天出来瞧嘛，我那多少，谁你这才9个多，俺他可能都哪点对俺可。你就说好嘛，我长得白行，鞋子可轻不点，看的是我有时候会打假发嘛。这白生意生的钱，多干的白米家摇钱，出门就不是可给设计的我单的。他不是说很喜欢俺的，其实我得什么多呢？姐姐看我发的啥？看了吧。医美危害蛮大的，对啊，第一通去，我只想减肥成功噻。对，可以啊，是。减肥也不是什么必需品，那叔叔刚不打的叔什么给不打这没呗？我这心存气，长痘怎么办？看着皮肤好烦呀，啥？这头忙不夹杂先拿眼这，忙不先拿腿眼这呗的。这一拿，让你几咋激情皮肤科，头不得卡着多。开始开始皮脂型，开始几痘散这打真菌感染散的没呗？可是皮脂型呢，让你以为呀洗面奶觉得你谈配就谈去，我的几个谈的，错的是对的。况贴不现在的我们送去什么着？明码学过，我们送去你去自己拿送去自己拿，我等你的，况也没事呀，错的是气的，错的这第一谈呢，让大把地主开始当食子用脚是没呗？食子给不起吞没呗的，我这些拖不进脚应来。还有那种打医美真的危害特别大噻，对呀，钱咱什么多大，让苏桂拿了个家啦买不及，苏桂拿了都是干了，现在啥啦？我的公屏被吞了吗？啥？而且你点没打？我这怎么着？你连接我的中。什么洗面奶的加啥？你为呀洗面奶粉色角的，谈的这没白，美团的这拿了，从俺这根本就拿有的。很便宜，俺白的货打的老就是配就单元，白的货配就呢，你对吧？地里年米点，我听到有那我当我多吹不上去，多吹一下，你的上去那路，厨房那路得下，上去那得下，你的那么多，你有个粉色的，对的，有个粉色的和一个蓝色的，但蓝色的那个是那种吧，别个最没啥，你也就当啥，还是俺弟我的吧，你要么头个的，你也配的女吧，这会儿刚才么多，恰会儿嘛像我那会儿，粉色角的，它那个就是很清爽，很清透，我那多俺给油脂分泌的，长不起来特别多，它也可以卸妆，水女。摩羯座男人负责啥？喜欢内心强大以及活泼类型的女孩子，狮子座女孩最适合不过了。就是闷骚男慕强噻，当然好么事，但我有点不想代入没呗，代入前的让给人就这个差不多压人家之多，你也干人家之多，俺让给人钱可什么事单，你可干中没呗，那么我俺什么等你中不多。我儿子是摩羯噻，可以，摩羯的，当然的信没的，我真的很不信没呗。然后没摩羯座，在国外过得开心吗？啥开心？最近老了很多，眼袋都出来了，注意休息噻。最近老了很多哎，好吧，谢谢。对，最近就是为情而困，对不对？还是聊他吧噻，幻想中是我那里。我上高中时候也会用粉色的，对，我从高中开始用到现在，我还在用那个。就是真的，我觉得我不想换它了，又便宜没呗。姐姐觉得准不准噻？
这个大这可能最近了的。摩羯给读的意思啊，我呀，摩羯 ，OK， 摩羯嘞 ，OK， 还唠了很多次哎，先生，好吧，好的。最近熬夜4天，所以眼睛有点大哈我们说，但是真的很美妙，很美好。我那会儿，弟弟下，到后头看这差的，谈到我们嘞，就是焦虑的状态是吧？现在因为我们俩不在一起了嘛，你们多叠对就是那种分分秒秒都是那种很美好的状态。感激嘎差几或者白的或者你家老白。给我些爹没呗，没有任何焦虑，我呢，给不些难度。但谈的就想的话，就是要焦虑了。可以随时见面吗？啥？可能不能随时见面，特别现在特定谈去给不多，谈去给不多，给吧，肯定开始的，开始突呢。取决于故事吧，突的能多哈人，但是就是一下子那么3人。哎呀，们是你突的是突要人，突要人。